外面又在下雪。今天下午的时候下了一点点的。刚才我听到那个声音了嘛？哎，就像那么一下就没下了。灯打开。哦，在下，不大。刚才可能稍微大那么一点点，因为那个鞋子打在我那个车顶上面有声音嘛。哎呀，下雪好玩。我看天气预报显示1个小时以后雪会变大，那样的话如果能变大会更好，下白嘛。我这个燃油加热器估计是坏了，我在试了好多次了。油泵有声音，我问了厂家，他说油泵有声音应该是没有问题啊，但是他就是点不着火。我今天试了10几次了，再试最后一次。如果还是打不着火的话，那估计就是有问题了。不过这个燃油暖风对于我来说无所谓，因为我基本上也就是洗澡的时候才会开一下，平时我在这边都是用这个火筒烤火嘛，这个火筒烤火很舒服的。包括这2个家伙也是，我在这边烤火，他们基本上就是住在这个旁边的。我又不下去，你下来干嘛？上来，上来。从那边上去，从那边上，那边跳上去。估计还是点不着。啊，火焰熄灭，就是它这个泵油的声音有，那说明油泵没坏。哎，算了，这个东西应该是有问题的，估计坏了。坏了就换着吧，反正先不管它，我暂时不用这个玩意儿。到时候还得去他们那边去弄这个玩意儿。今天气温还要低一些，房子里面只有7度，外面的话大概就是0度的样子吧。这2个家伙现在都睡在这个被子上面，都不睡到屋里面去了。晚上2个家伙都是挨着睡的。我之前一件保暖内衣拿上来给它稍微盖一下下，不完全盖上。圈圈它不冷，它穿的衣服的窄着它也还好。其实挤在这个地方睡着，2个家伙睡在一起还是比较暖和的。哎呀，我也睡觉了。我自从把这个电单把这个绒的放在上面来以后，上床就不觉得冷了。我在房子上面睡觉都不冷，我平时一般也就是盖这个被子嘛。当然了，我没有去过那种极寒地方嘛，毕竟我玩了这么长时间呢。之前在西藏的时候遇到外边的气温大概是零下应该是7、8度吧，早上起来水箱被冻住了嘛。但是睡在房车里面，不需要开暖气，也不需要电热毯，你完全不会觉得冷，而且睡得还是蛮舒服的。我车里面电没有了，明天好像天气预报说有雪吧，没有太阳的话呢，我就必须得走了。我晚上的时候在这边查了一下充电桩，南线这边充电桩也有，但是很多都是小区的，包括有些是那些公交车站的。我看评论里面说经常去没有地方充电。明天没电了就往前面走走吧，慢慢玩回去就行了。一裹成个蚕宝宝就行了。去睡觉，在这鹅的床上面，你空间小一些，反而更暖和一些。
你像我现在如果睡在那个升降床那个地方的话，两边都是空的嘛，就觉得没有那么暖和。这边的话，你至少可以逮在这里面吧。实际上也还好。准备睡觉，天猫精灵，关灯。好的，晚安。什么东西响啊？天猫精灵。哦，这里停电的，没电的。哎，这个空调怎么会动啊？可能是低电压造成的，太阳能板在发电。哎呀，起床，9点钟。哦，现在车里面是一点电都没有了。那太阳能板有一点电在充电，其他的全部停了嘛。昨天晚上我就说应该能管到早上，但是到现在就没电了。去把车打着，不然它这个空调一直在响，蛮麻烦。那边去。哎呀，走开线，你讨邪吧你。开始录像。发电机打开。充一下电。现在是3.1千瓦。好，车里面来电了。充一下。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电压是49.9，它就跳掉了。哎，然后带手充一下吧，先。等一下得出发。我现在不走，现在就有电了，是完全没电了。现在空调也不响了，就是因为电池里面没有电了，再加上太阳能板它能发一点电，可能就是因为这个空调是48伏的吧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它会在这边一直响。冰箱现在也工作了。这冰箱红灯应该是也启动了。49.9，晚上基本上睡觉它用不了多少电呢，也就是说电压它在49点多就没有了。因为它现在这种电池，它一般保护板给你调的比较高，也就是不会让你把电池全部用完，它设定的那个低电压设置比较高一点。相当于你15度电，你是用不到15度电的。这个空调是48伏的，它电没有的话，太阳能板往里面充一点，它可能是检测的电压低，它这边有点反应，应该是这样子的。看来下一次要把这个空调装个电源开关，不然的话，一旦以后出现这种情况，假如不在车里面的话，它就一直在那里哒哒哒哒哒哒，可能对空调也有影响嘛。到时候问一下他们设计师。给它充一下，起床把他们遛了，今天就走了。没电了，你没办法带了。